朋友们，大家好！这几天的天气呢是越来越热，所以咱们车子的空调制冷效果呢就越来越重要。今天呢，咱们继续给大家分享汽车空调制冷效果不好以后，咱们应该怎样办？主要呢就是想让朋友们花最少的钱吹最凉的风，让朋友们过一个冰凉的夏天。现在带大家去看一辆车，我相信他这个车的问题呢，咱们很多朋友都遇到过。这个车因为空调制冷效果太差，所以车主更换过冷媒，但是还是没有效果。现在出风口温度有15度之高，现在带朋友们看一看是什么问题引起的。先给朋友们看一下它这个制冷效果为什么会不好。大家看，这个是空调的冷凝器，就是空调系统用来散热的。这个时间一长呢，上面就会沾了非常多的昆虫的尸体，然后这个柳絮非常的脏，这个散热片中间呢全都是柳絮。这个也是，这个是水箱的散热器，它呢也是沾了很多东西，大家可以看，同样都是。还有这个里边这一层呢是水箱，这一层呢是空调冷凝器的散热器，在它们两个中间呢，同样也是加了非常多的柳絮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都是。等会呢，这个都需要清理，清理完以后，这个空调的效果肯定会非常的好。我们先拿气枪把水箱冷凝器中间的柳絮还有这个浮灰给吹一下，这样就能把柳絮给吹掉。可能有朋友会问，为什么不把冷凝器直接拆掉清洗，那样不更彻底吗？如果我们把水箱冷凝器给拆掉清洗，确实很彻底，但是同时呢，咱们要添加冷媒，还要添加防冻液，甚至有的车型还要添加助力油、变速箱油。所以说呢，水箱冷凝器不能拆。其实这样清洗最后的效果是一样好的，所以我们没必要花冤枉钱。这个外面呢也要用气枪先吹一下，主要就是吹这些浮灰还有这个柳絮。吹的时候呢，最好是这样上下的吹，因为它里面的散热片都是上下布局的，左右吹呢容易把散热片给吹倒，上下吹呢就没有问题。吹完以后呢，咱们再用水枪冲洗，水枪的水压要调好，不要太高也不要太小。冲的时候呢，也要上下跟着它的布局这样冲，这样呢散热片就不会倒，放心的冲，没有问题的。这一步主要就是把那些粘的不太牢的昆虫给冲掉。冲完第一遍以后呢，再用这种鸡头水把冷凝器的所有地方给喷上一层，主要就是把这个昆虫的尸体给软化以后，方便我们第二遍清洗。其实有专门清洗冷凝器的东西，但是那种东西呢腐蚀力太大，对这个冷凝器没有好处。这个鸡头水喷完以后呢，遇水它会溶解，所以对冷凝器呢就不会有什么副作用，放心的喷，多喷一点也没有关系。喷完以后呢，等个3-5分钟以后，我们再用清水去冲洗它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可以冲洗第二遍了，还是一样的方法。咱们呢这一遍冲洗的时间稍微久一点，因为上面有鸡头水，要彻底把这个鸡头水给清洗干净。虽然这个鸡头水腐蚀力不大，但是我们一样要把它清干净，以免后患。咱们看一下这个第二遍清洗出来的水都非常的脏，非常的黑，这都是冷凝器长久不清堆积的灰尘，还有这个昆虫的尸体。所以呢，这种清洗方法虽然看起来非常的原始，但是这种方法的效果是最好的。如果这个冷凝器散热效果不好，你即使更换冷媒或者是更换压缩机，这个空调制冷效果一样不会好。其实清洗这个冷凝器还有水箱，不光是对空调制冷效果影响很大，还有对我们发动机的水温也是影响非常大的。所以呢，咱们的车不管跑时间长久，定期的清一下这里，对整个发动机也是有非常大的好处。最后我们再用风枪呢，把这个冷凝器给吹洗一下。主要就是水枪它的面积非常大，所以有些细节我们不好把握。用这个吹尘枪呢，就可以很好的把剩余的残留物给清洗掉，这样的效果会更好一点。朋友们可以点个收藏，如果车子有这种散热问题呢，就可以照这种方法来试一下，非常的好。给大家看一下清洗完以后的效果，散热片非常的干净，也没有因为水枪直接冲洗导致散热片倒下。所以只要方法对放心大胆的去清洗，绝对没有问题，效果非常的好。最后我们再看一下空调出风口的温度，从15度清洗完以后直接变成7.5度，非常好。朋友们，这辆车清洗完冷凝器水箱以后呢，现在空调制冷效果非常好。所以咱们大家如果自己的车呢没有出现漏浮的情况，所以呢咱们就可以首先看一下水箱冷凝器前面脏不脏，
大部分车行驶一段时间以后啊，它前面都会有很多柳絮、昆虫啊，就照这样清洗一下，效果肯定会非常的好。不要动不动就去更换这个冷媒，去添加冷媒，这种东西只要不少，它是不存在失效的，可以一直用。好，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，喜欢小韩的视频就给小韩点赞、转发加评论，谢谢大家观看，请关注小韩，再见。